这什么鬼天气啊！王员外家看的什么日子？这晦气啊！张牛，别乱说话，不知道咱们送的什么亲吗？怕什么？难道还能撞鬼不成？这王员外家也是作孽，好端端的女娃子，非让给他的死鬼儿子配什么冥婚？哎，年景不好，战事连连，这世道多的是卖儿卖女的，别人家卖儿卖女，那是养不活没办法，卖给富贵人家，至少还能有口饭吃。这你家里那是我乐什么逼呀！都别说了，咱快走吧。快跑！快跑啊！我穿越了，穿越成了一个10岁的小女孩。我自幼父亲战死沙场，和母亲、弟弟孤苦无依。1天前，更是被奶奶灌下毒药害死，与镇上员外家落水溺死的孙子配冥婚。如果知道我还活着，肯定还要害死我。我一个10岁的小女孩，跑都跑不掉，这可怎么办啊？竟然是超市空间，相当于我有了一个巨大的超市，可以随意从里面拿取物资，还可以当做仓库，将外面的东西收入空间。有了这个空间，就什么也不用怕了。三丫，娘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。娘啊，我差点就回不来了，阿奶把我……你不可能！三丫，你最好想清楚什么该说，什么不该说，不然自信你个屁！哎呀，影响我看书了，要找出去找。啊，三丫，你怎么回来了？他这个反应，果然知道我被卖的事情，还心安理得地享受着用我换来的银子。既然如此，大家撕破脸好了。杨大宝，我的卖身银好用吗？你个贱丫头，你怎么跟你大哥说话的你？你怎么跟你大哥说话的你？杨大宝当然好奇我是怎么回来的，因为被阿南卖了，给他凑束修。你个贱丫头，我要是卖了你，你能好端端的站在这儿？那要不咱去问问王员外？娘，三丫说的是真的吗？你真的卖了他？卖了他能怎的？我是他奶，想卖就卖。一个贱丫头卖了换钱，还能让你们吃几顿饱饭，我还不是为了这个家好？是为了这个家，还是为了他杨大宝？娘，你平时怎么偏心，怎么苛待我都不要紧，可三丫是您的亲孙女，你怎么能忍心？怎么忍心这样对她呢？若是再待在这个家里，下一个又会卖谁的孩子呢？娘，若是为了杨大宝的束修非得卖儿孙，那也是卖大房的二丫，凭什么卖三丫？在我的记忆里，林世冠会偷奸耍滑，所有脏活累活他都能躲则躲，也看不惯我们这方。今天怎么站在我们这边？明世，这里没你说话的份，滚回你的屋里去！哎呦，你们一个个都翅膀硬了不是？都来欺负我这个老婆子！哎呀，杨儿啊，你快回来！你看看你家的媳妇儿要逼死老娘啊！哎呀，我不活了，不活了！行啊，演上了是吧？阿奶，我做错了什么？娘卖了我！我起早贪黑的干活，从来不说一句苦。家里大大小小的事，我哪样不会做？别骂我好不好？我以后只吃一根红薯。奶啊，别骂我，我以后不吃饭多干活。杨大宝，我以后多干活，你别让阿奶骂我好不好？我还看见大伯娘给二丫买银镯子，大伯娘有钱给
江叔兄。哟，我这是听到什么不得了的事儿啊！原来钱金贵你大孙子是靠卖孙女才上的私塾啊！你少在这听风就是雨，我在这教训我孙女呢。他不服瞎胡扯的是你也信？我要是卖了他，他能好端端的站在这儿撒野？三丫说的有鼻子有眼，保不齐你就有这个打算。现在不卖，谁知道以后呢？果然还是得多年的老对手了解彼此。你个贱丫头，你究竟想干什么？分家！你做梦！娘，我看行，您年纪大了还要操心这么大的家，分了家只管享福，该给的教训我们绝不会少。你放你娘的屁！只要我跟你爹不死，谁都别想分这个家。谁要是敢提分家，我就去告你们无效。就是，你们怎么能提分家？要是把娘气出什么好歹，你们就是不孝。你个叫家金赔钱货！你要是再敢提分家，我就替杨儿休了你娘！我看你娘还有什么脸面活在这个世上！先不说律法不允许随意休妻，便是要休，也要有足够的理由。违反妻出之条而休妻者，是可以去报官的。到时候谁最受影响？阿奶，你还是想清楚了再说。
啊！